你现在活得还拧巴吗？特别在意别人的看法。前2年我就会，这是个什么症状呢？比如说你录个短视频，你会去担心，哎呀，我今天衣服到底搭不搭配？完蛋了，我昨天头发没洗，它今天就没型了。你就特别在意这些小的东西。做短视频的朋友肯定知道我在说什么。有的时候你精心拍一个视频，结果没什么流量，但有的时候你随手一拍，它就爆了。所以说我觉得任何事情有的时候能力是一部分，但是运气也占很大一部分，你们认同吗？所以我今年就松弛了很多，因为你首先要让自己快乐，你才能够感染到大家。不要太在意别人的眼光， Nobody cares. Everyone is busy. You just need to focus on yourself. OK， 那我今天呢带来的是一首特别好听的粤语歌，名字叫《心意港灣》。我發得特別長啊，你記得收藏。開始。夜雨在變幻，盡正是燦爛，但也這麼冷。看穿千里紅，泛起千串夢，仰着這港灣。河高麗確仍在眼沉默裏，終於一聲慨嘆。你快漸消失去，害了未再返。路已是有限，讓每步放慢，磨太就分散。再淺你道路，成長似片夢，融在臂彎。如缺乏你，難習慣，身邊千般冷眼。聽聽北風聲多麼冷，快收緊些你臂彎。長裙隨家風揮舞似浪漫，可在別時任正山，黑色絲巾風中輕吻寂寞，等到這港灣。背離紅千斬風裏我都讚，遠望到臨隨浪去，身邊的呼呼北風已經不揀個逗留。今晚